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加可能金融课堂。本节我们来讲一下港股。那么我们看到盘面周五的时候，港股大多数股票都出现了回调。那么这种回调其实都是机会，我们挑一些绿色的股票来讲一下，看一下下周哪些股票都存在一些买点。那么先看到阿里巴巴。阿里巴巴，我们看到上周这里回调下来，那么比较深。那么在5分钟级别上，我们也可以很明显的看到我们的比价指数海底捞月，在这里已经出现超大底了，超过100了。那么这附近就是一个不错的买点，需要加仓买入就可以了。未来涨上去了，再出掉拿来做 T。还有小米集团，那么我们看到30分钟之前被美国制裁，我们看到直接低开，那么我们这里也是出现信号提示。那一天也讲过视频了，操作方式就是跟阿里巴巴一个模式，等一个底分型在附近买入就可以了。那么在上方这里背驰回调下来，我们看到周五是又出现信号了，那么这里如果你在上方有减仓的，那么在下方这附近，那么随便回补，减了多少仓位就回补多少仓位。再看到中芯国际，中芯国际那么目前是处于这个中枢做一个震荡运动，已经回到中枢内了。那么在中枢上方，我们说过具有支撑的一个作用，那么你在这附近买入1到2成仓位，未来如果股价继续回到中枢下方，你再买3到4成，这样逐级的去买入。再来看吉利汽车，之前也是一直讲的，我们看到目前在这里是构筑一个7段中枢，虽然股价回调到中枢下方没有出现信号，但是这里的话绝对是机会。下周开盘如果是低开那更好，只需要买入就可以了，下方还有个缺口作为一个支撑，不用担心，只要它没有构筑山脉，那么吉利汽车没有风险，持股待涨。最后来看一下长城汽车，长城汽车那么在30分钟也是构筑中枢，出现了信号，我们看到周五同样也是出现信号了。如果没有把握这个买点的同学，那么你下周只能去追了。目前股价是处于中枢中间的位置，风险也是对半。那么这只股票也是一个价值型投资，其实追进去，那么风险也不会很大，未来还是看涨的。以上分析仅代表个人观点，不构成任何买卖操作建议，风险自负。那么好了，本节我们就讲到这里，让我们感谢伟大的缠论，我们下节再见。